总会租赁的印度撤侨专机5号凌晨2点50分抵达桃园机场。这次一共有129人搭上了这班飞机，其中有114位旅居印度跟孟加拉的国人，另外15位则是来台湾工作的外籍人士，里头还包含1位婴儿。入境之后，有9个人填写健康声明书，表示有出现咳嗽的症状。最后，他们搭乘8台游览车前往指定的地点，集中检疫14天。 你那个牌子拿高。入境乘客拖着大包小包，每个人防护衣穿紧紧，清洁人员也跟在后头立即消毒。 滞留印度国人搭乘华航班机，4号晚间7点10分从德里国际机场起飞，最后提前将近2个小时，5号凌晨2点50分就抵达桃园机场。专机一共载回129人，其中114位是旅居印度与孟加拉的国人，另外15位则是来台工作的外籍人士。填写健康声明书时，9个人表示有咳嗽症状，检疫人员也立即替他们进行采检。最后129人分别搭乘8台检疫专车前往指定检疫所隔离14天。当然想要回来啊，因为封城啊。加8台机到德里，然后再转华航的班机回来。哦，那这样花很多钱哦。对，差不多10万块。加拿大到德里花3个半小时。 回家之路一波三折，虽然口罩底下满是倦容，但是能回到台湾，心情还是相当不错。在孟加也等了大概1个月吧，回来当然很开心了。目前仍有国人滞留南亚，外交部表示将会继续设法协助国人返台。记者综合报道。